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鸡块的新吃法。出锅后真的是太香了，家人都抢着吃。今天就把详细的方法分享给大家。今天去超市买了一个鸡，这是让超市老板提前剁好的。我们先往鸡块里面加入一勺面粉，再下手抓拌均匀。面粉的吸附性特别的强，能吸附掉鸡块里面的杂质和血水。抓拌至感觉有一点粘手的时候，再加入适量的清水，下手给它抓洗干净，把上面的面粉和血水给它抓洗干净，然后捞出来放入一个漏篮中，再放到流动的清水下面，多给它清洗干净。清洗干净以后控水捞出来，然后再放入一个大碗中备用。准备一个小碗，打入两个鸡蛋，再加入少许的白醋去腥，用筷子把鸡蛋液搅散，把鸡蛋给它多搅一会，这样做出的成品更加好看。搅散以后倒在鸡块的碗中，戴上一次性手套下手抓拌均匀，让每一块鸡块上面都能均匀地裹上一层鸡蛋液，抓成这个样子就可以了。然后再往里面加入一勺玉米淀粉，继续用手抓拌均匀，让鸡块表面裹上一层薄薄的玉米淀粉，然后再加入一点土豆淀粉，继续抓拌均匀，最后抓拌成像视频中这个样子就行。然后先放一旁备用，下面切点小料，去皮的生姜先切成薄片，再切成细丝，最后再切成姜末。切好之后先装在碗中备用。准备一小段的大葱，切成细长条，再切成小一点的葱花，切好之后收入姜末的碗中。锅中加入适量的食用油，把油烧热，把鸡块一块一块的下入锅中，开小火把鸡块煎出香味。先不要着急翻动，先把鸡块的底部煎至定型，用手拿起锅给它晃动一下，防止粘锅。煎至底部金黄定型以后，再用筷子给它翻个面，继续再煎另一面。煎的过程中火不要开得太大了，如果火开得太大的话，容易把鸡块给它煎糊了。然后用筷子给它搅动搅动，把鸡块的两面都给它煎成金黄色，然后给它盛出来放入一个大碗中，再把切好的葱姜倒进来，再加入适量的生抽，一勺老抽上色，少许的料酒去腥，一勺蚝油提鲜，一勺黄豆酱，一勺白糖，少许的胡椒粉，用筷子搅拌均匀，让料汁都能包裹在鸡块的上面。搅拌均匀先放一旁给它腌制一会，这样做出的鸡块会更加的入味。准备一块豆腐切成大一点的厚片，切好收入盘中，把豆腐一块一块的放入油锅中，把豆腐煎至两面都呈金黄色，煎至一面金黄以后翻个面，再把另一面也煎成金黄色，最后煎至两面都呈这样的金黄色就可以了。给它夹出来摆放在盘子里面，把盘子的底部全部铺满就行，然后再把腌好的鸡块也一块一块的摆进来，摆好以后再把剩下的料汁给它倒进来，放入蒸锅中，盖上盖子给它蒸40分钟，时间到了打开盖子，现在就能闻到鸡块的香味，真是太香了。取出放在案板上，往上面撒点小葱花点缀一下，这样我们的蒸鸡块就做好了，吃起来不腥不柴，鸡块吃起来也是软烂入味，里面的豆腐也吸足了鸡块里面的香味，吃起来也特别的好吃。这样做出的鸡块，就算是牙口不好的老人也可以食用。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留言、转发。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